翠花这边的天气也变冷了，外套也穿起来了。小女儿戴上了帽子，穿上了袜子，看看翠花今天摘的是什么菜呢？翠花到了菜园子，就直接走向了菜地，原来是摘包菜来了。这里的包菜长得可真大，翠花掰掉老的叶子，小镰刀咔嚓一下就将包菜取了出来。看边上还有人呢，这回大家都知道了吧？翠花其实不是到菜园子偷菜的，反正这个地方，翠花想摘哪些菜就可以随意摘上一些，没有人来驱赶她的。菜地的主人还告诉翠花，没事就多来摘些的，自家也吃不完，留在地里也要变坏了。只是这包菜太占地方，没一会的功夫，翠花又将竹篓装满了，顺带用编织袋给多装一点，整理一下，母女俩又可以出发前往集市了。小女儿今天还是很听话的，不哭也不闹。就这样，翠花背着竹篓，抱着女儿出发了。来到集市，翠花还找了一个小空位，刚好摆下一个编织袋的位置，这是边上的摊主给她留的。他们知道翠花每天都会过来，并且翠花还自带流量，集市上很多都是翠花的熟客，还可以给边上的摊主带来点生意呢。看翠花摆好摊，就有路人上来买包菜了，你一颗我一颗的，有的路人看着新鲜也会多买一点，拿回去炒个醋溜包菜，味道很不错的。看翠花的包菜又没剩几个了，这要不了多久又要卖空了。看边上的摊主，大家没事就谈笑风生，也不在乎自己卖多卖少，只要大家开心就好。聊着聊着，这边翠花的包菜又卖完了，收拾一下又可以回家了。看翠花这是多开心啊！这是翠花跟小女儿早上卖完包菜回来路上顺带买的米花糖，翠花拿出来正打算跟小女儿分享，这像不像小时候的味道呢？看翠花跟小女儿吃得多开心。生活环境虽然艰苦了点，有小女儿相伴，翠花对生活还是充满阳光的。如果是阿飞在家里，然后再把大儿子接回来，那翠花的生活就完美了。有朋友说，翠花的房子四面透风，翠花生活在亚热带的地方，这里即使到了冬天也不会很冷，要说有大风也是很少的了，也就时不时下些雨来。再说翠花居住的地方处在山坡上，地势高，下再大的雨也不会积水，翠花选择这个位置还是比较安逸的。这时候小女儿或许是玩累了，翠花背起就睡着了。小孩的世界真是太好了，无忧无虑的，想睡就睡。趁着这会的功夫，翠花打算整理一下自己的菜园子。现在菜园子都种上了菜，家里吃东西就方便了，想吃的时候到菜园子摘一些，吃完了继续再种。这是翠花培育出来的胡萝卜，已经长出了枝叶。翠花松了一些边上的泥土，打算这里再种上些胡萝卜。翠花的菜园子种了很多品类的蔬菜，这些都是她喜欢吃的。住在山里就是好处多，不仅呼吸着山里的新鲜空气，吃的也是土生土长的食物。想吃点什么就种上一些，既可以经常活动下身子，又可以吃上新鲜的瓜果蔬菜，劳逸结合，两全其美。朋友们，你们喜欢翠花这样的生活吗？翠花有阵子没有搞卫生了吧？地板上都积了一层灰。翠花平常太忙碌，家里的卫生都给忽略了。今天的天气还不错，翠花下午不打算做别的事情，先把自己的房间打扫一下吧。这个床板也积了好多灰，等多赚些钱，也该计划着换张舒适一些的床了吧。翠花把床板放到外面晾晒一下，毕竟要打扫卫生，等下灰尘又跑到上面去了。翠花把小女儿放到小车里，或许是肚子有点饿，小女儿有些闹腾。翠花弄来了一点方便面，给小女儿吃上一些，小女儿就乖乖的在边上看着翠花打扫卫生，看起来好可爱呀。其实翠花可以把小女儿放到外面玩耍的，这灰尘飘起来，这会不会熏到小女儿呢？看翠花扫出来的土灰还真不少吧，这都积累了好长时间了吧。搞好了卫生，顺便也将玉米弄出来晾晒一下。天空的那边阴沉沉的，万一会下起雨来就麻烦了。其实翠花倒也不怕，反正她就待在家里，哪也不去了。要是下起雨来，拿篷布盖上就可以了。这还不禁念叨呢。这时候外面就刮起了风，翠花也不管，感觉到肚子饿了吧，先弄点吃的。
晚饭就是简单的弄些方便面，还加了个鸡蛋，煮好了打上一些开吃。剩下的就打上留给小狗狗们了。翠花不光是对自己的小女儿好，对家里的宠物也是非常好的，自己吃什么都会给她的小宠物留上一些。没有阿飞在的日子里，现在陪伴她的不光有小女儿，还有这些小宠物了呢。翠花今天没有到集市上，一早就让人拉来了好多的沙石料，看样子家里有大活要干。昨天翠花将房间里的床板跟杂物都放到了外边，还把地板扫得干干净净。原来翠花打算把地面给硬化起来。其实翠花每天到集市卖东西，不光是要养活小女儿，还把跟阿飞的这个家给建好来。想不到的是，翠花每天生意都挺不错，手里面攒到了钱，就把家里规划规划。原本以为要等到阿飞回来一起操办，但这样的等待何时是个头呢？手里宽裕了，能办的翠花打算就自己先办了。翠花真是一个能干的女人，能上厅堂，能下厨房，总之日常生活中的各种活样样拿手。看翠花正在准备搅拌混凝土呢，家里那么大一块地面要硬化，这又花了翠花不少的积蓄了。这还不行，翠花还要亲力亲为。这小斗车是水泥店老板借给翠花用的，村里也有好多小伙想来给翠花帮忙，翠花都婉言拒绝了。翠花为了这个家付出真是太大了。填好了水泥，翠花拿来长长的杆子将地面抹平，这些都是以前看阿飞做的，想不到这手艺派上了用场了。只是这水泥的硬化时间没有那么快，晚上的翠花会带着小女儿到哪里休息呢？看翠花厉害吧，这么大块的地面就这样抹得平平整整的。好在天气还不错，下午地面就可以踩上去了，打扫一下，看起来干干净净的。晚上不愁没有地方住了。为了犒劳一下今天的成果，翠花弄了一只土鸡来吃，去掉毛发，黄黄的肉质就露了出来，这就是正宗的土鸡了吧？看煮好的鸡肉，翠花砍成一块块的，装好来就是满满的一大碗了，味道一定很不错的。有没有想跟翠花一起尝尝的朋友呢？小女儿抓起鸡腿就先开工了。这是橘子丰收的季节，看着硕果累累的果园，翠花看着可开心了，迫不及待的先尝上一个，吃起来甜甜脆脆的，太好吃了。口感。翠花赶紧拿上小篮子，小剪刀咔嚓一下，新鲜的橘子就掉落在篮子里面。看着新鲜的橘子，有没有想吃的朋友呢？让翠花也给大伙带上一些吧。橘子树长得并不高，翠花站在树根底下就可以够得到了。翠花忙碌于采摘橘子，小女儿有些吵闹，或许也是对这橘子勾起了兴趣。翠花只好将小女儿放下，看没有错吧？小女儿就是想拿橘子完了，小手抓上就想掰下一个呢。小女儿抓挠的样子把翠花都给看笑了，真是太可爱了。一会的功夫，翠花就摘了满满一箩筐的橘子，整顿一下。翠花跟小女儿又该前往集市了，看果园的附近还种了好些玉米呢，过阵子又可以来摘些玉米了吧。今天来的有点迟了，平常的摊位已经让别的摊主占满，只好到边上找了个位置。大家还记得这熟悉的面孔吗？这位大姐也是边上的摊主，看到翠花来了，正抱着小女儿玩耍呢。此时也有几位路人等着翠花把橘子摆放出来，摆好了就开始自己挑选装袋了。这个集市买东西的人虽然不多，但看到是翠花在卖橘子，他们都会跟翠花买上一些。看大多都是开着摩托车来的，看得出来这里生活的人都还是比较富裕的。什么时候翠花也该给自己买辆摩托车了，这样到集市来就方便了。其实翠花也会开摩托车的，以前跟阿飞就有一辆。翠花的技术还是不错的哦，只是现在也不知道翠花的摩托车跑哪里去了，或许是阿飞猪走的时候也开走了吧。看翠花的橘子就这么让客人陆陆续续的给买走了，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翠花收拾一下又可以回家了。现在天气凉了，顺便给小女儿买顶帽子，这帽子的颜色小女儿戴起来蛮可爱的吧。这是翠花昨天从集市回来路上买的几盘花，
早上卖完果回来，就迫不及待地给它们浇水。看这些花儿长得多好看呢，就好像翠花现在的心情充满了亮丽和阳光。这时候，翠花又拿出来了香蕉杆，切成薄薄的一片。本辉还要将其切碎，准备喂食一下昨天叫人送来的鸭子呢。在池塘玩耍的鸭子或许是听到了声音，嘎嘎嘎地跑了上来，就像是一群可爱的小孩，知道有好吃的了，就围了上来。翠花赶紧将它们阻拦，因为翠花还没有调配好呢。无奈小鸭子只好被赶到了一边等待着。小女儿坐着自己的小车车在边上玩耍着，拿着小玩具想要让翠花一起来玩，只是翠花现在还在忙着呢，实在还没得空下来。翠花的小女儿真是太可爱了，切好了香蕉干子，翠花拿出了些许饲料，跟碎末搅拌在一起。这下小鸭子们终于可以开餐了。翠花将拌好的碎末拿到了笼子跟前，小鸭子顿时就围了上来，开心地吃了起来。小女儿看着鸭子们吃得那么开心，掰着小手跟他们打招呼呢，只是他们的语言还没能互通吧。吃饱了的小鸭子就继续歪歪扭扭地往池塘走去了。他们就在池塘里自由地游来游去，生活实在是安逸。